Watch. Ready? Oh my god. Here we go. Gotta get it. 巨石强森上大陆综艺节目《很敢秀》，一秒从硬汉变谐星。好莱坞巨星等级，摇摆扭动不计形象，甚至献出破锣嗓唱中文歌。好不容易唱到关键词，终于被猜出来。女星黄龄的《痒》这首歌原本性感又挑逗，让彪形大汉来唱把大家笑弯了腰，甚至还戴起假发扮女装。其实巨石强森这次是去大陆宣传他的新电影，国际巨星丝毫没有架子，而瞄准大陆电影市场，好莱坞明星赴大陆宣传已成常态。上一回阿诺也曾帅气登上好声音舞台，西欧杰克曼则是超喜欢秀中文歌，亲民形象换来满满票房。记者吴晴报道。